Kyo 在去年520高调宣布嫁给小三岁的老公小金，两人不仅是认识半年就决定闪婚，而且还是带球嫁的双喜临门好事。没想到这才过了一年两个月，马秋却突然在脸书宣布离婚。15日他发出声明表示，和金先生在结婚后因相处磨合以及个性不合等等因素，已于昨日7月14号正式办理离婚手续。关于孩子的抚养权与相关责任义务一皆已协议完成。马奎奥也说他会担起母亲责任，继续加油努力抚养儿子。其实两人在去年底就曾爆发激烈争执，当时还在坐月子的马奎奥甚至还气到开直播指控老公六大罪状。虽然后来有和好，但还是埋下离婚的导火线。对此马奎奥的经纪人也透露，两人从去年闹婚变后就有一直沟通磨合，但仍没有共识，所以才决定协议离婚，表示两人是和平分开，现在也依旧是朋友。